心轮对应的关系是曾经伤害过我们的人。然后其实我鼓励同学就是在做体位法的时候，然后去想那个曾经伤害过我们的人，去想着原谅这个人。那非常有趣的是，当我们原谅一个人的时候，其实我们是在释放自己，是让自己从这个牢笼里头释放出来。所以好几个同学都反映说，他们一开始没有办法，因为对于一个曾经伤害过我们的人，我们可能内在充满的恨或是不谅解。那当我们有这些负面情绪存在的时候，其实被绑住的是我们自己。我们也不可能说你要再更往前进，往灵性的路更往前进，你就被绑在那里了。所以其实我是有点强迫他们，其实我是暗示啦，就是不断的跟大家就是鼓励大家去这么做，然后鼓励大家去这么做，然后如果同学愿意打开他自己，然后去接受更多的可能性，然后他愿意去尝试，他会感受到一种自在感，有一种被释放的感觉。所以这几个同学他们后来都反映说，第一次不容易，非常难。第二次，可是到了最后一堂课的时候，大家都说觉得好像稍微可以了，可以这么做，而且不只是去原谅那个伤害过我们的人，还要去送出祝福跟感谢他曾经在我们的生命里头。因为你知道，那个是你自己意识上的一种很大的转化跟提升，所以透过这样，我们去了解，原来我的愤怒有这么多，原来我内心有这么多的不甘愿，然后可是这真的是我要的吗？我要的到底是什么？那跟我所要的相比，这个过去的这个所谓的对或不对，谁对谁错这样的事情，就显得微不足道了。所以离开教室的时候，可以是一张微笑的脸。除了说老师要我们去想着伤害过我们的人，然后说我原谅他，那他也一直在重复讲一个东西，就是那个如果你想要的是自由的，那是不是正确就不是那么的重要啊。过去其实我并不是真正被实质的伤害过，但是我会因为我太执着于自己认为正确的东西，然后感觉到受到别人的伤害。因为事实上，也许别人并不是真的想要伤害你，他只是想要对那个意识性，在意识部分跟你有冲突，对吧？那我觉得其实我会想一想，很多东西那个坚持是没有那么的必要的，特别是如果就像你老师讲的，你如果想要成为一个自由的人，那正不正确应该是没有那么重要，对吧？那在那堂课我把这两件事情连接起来的时候，我会觉得特别的觉得有比较释放掉过去一些觉得很不平或者说很不开心的情绪，对，特别是在这两件事情连接在一起的时候，就是伤害过我的人跟坚持正确这两件事情。脉轮的能量，它跟我们的身体动作是连接在一起的。那身体是我们能量的显现，情绪的显现。那透过身体，其实身体是你摸得到，你可以去移动的，它是非常非常好的一个工具。我们必须说，身体是我们的工具。我们有身体，所以我们可以去解决我们的情绪，解决我们的过去的业。我们说 karma。如果没有身体，我们是做不到的。那
透过这个身体，你去感受到你在做后弯的时候的那份开展，你在做扭转的时候，那个跟你的脉轮的一个能量的汇合、汇集，对。然后你在做前弯的时候，去感受到你的生殖轮翻涌的情绪。然后，所以其实我们能够做瑜伽是非常幸福的。可以透过在身体上工作，去探索我们的情绪，去释放我们的情绪。为什么不呢？我们练种子音的目的就是要打开我们的脉轮的阻塞嘛。那假如说，因为我们把它敢讲出来的话，就是已经有在释放了。那再加上那种子音的伴颂的话，那会有感觉到说因为我觉得又翻唱的话比较有常常在唱就会比较顺一点。刚开始我像尤其在讲几轮，就是我最弱的那一点，我自己就是自己很爱怎么样就怎么样的，那常常自己跟别人的关系也处得不好啊，所以在这方面我真的是堵塞的，是没有开的。那我之后有讲得出来，讲得出来，我自然我觉得能够讲，就是已经有在要释放了。那再加上这样的，那也自然而然那个种子音就唱得出来。我就想说唱得出来，尤其我们在做瑜伽的时候，还要再唱种子音，我觉得，尤其像在做倒立那个倒立的怎么监理式吼，那还要唱，我以前是念不出来的，我们怎么可以念得出来的？我觉得是有打开的感觉，所以那种子音是在帮助我们释放我们的负面的情绪吧。那个正向的力量不应该是你作为逃避的方式，应该是面对并且接受，然后要先知道自己在哪里，你才有办法踏出稳稳扎扎实实的踏出下一步，否则就只是踩在云端。对，所以我们常常会说，瑜伽练习其实充满觉知，去看见你当下的状态。有时候我们还是可以观察到自己，即使练习了7年、10年、10几年，有时候还是会出现一些嫉妒，或者是一些分别心、比较心，还是会看见。那瑜伽练习不是说你练完你就成仙了，你练了10年然后就变仙女，并不是。是我们可能有一些机会，我们知道有工具，我们知道自己当下的状态是这样，然后你能够好好的坐在他对面，然后对他微笑，不要让这样子的嫉妒或者是愤怒去再更强烈的打扰你。然后也许我们的练习拉得更长一点，20年、30年，然后这样子的时间越来越短，然后你就也许像这些大师们，他们奉献一辈子在练习，他们就已经是成为一个所谓的和平的代表者，他们内心都没有这些情绪了。我一直觉得说瑜伽不是说只有在课堂上做而已，就是你回去的时候呢，像说老师有时候会介绍一些书，那你可以买一些书来看。那有时候因为你在课堂上老师在讲的时候，你因为也不一定会连接得上，但是你要是回去看一些书，你也可能会更了解说老师在上面讲一些什么。还有就是说，你就是像我们7个脉轮嘛，那7个脉轮的话，老师在课堂上讲的，还有我们自己回去以后再稍微就是再练习一下，然后再去回想一下说老师讲这些什么东西，然后
其实在我们的生活上其实是有一些改变的。就是说，譬如说，老师说你要释放爱啊，然后就是跟自由啊。那爱的话就是像你对家人啊，家人的爱这样子。那通常有时候对一件事情好了啦，像我跟小孩子讲话，跟先生讲话，可能以前就是这样，直来直往嘛，反正就是这样子。那现在会稍微想一下，然后再修一下这样子，会比较好一点啦，不会像以前就是比较容易发脾气啊，或是心灵上会有比较大的改变，在整个人的脾气啊，或者是说自我的一个要求啊，然后还有就是老师说的嘛，就是要散发爱，这样，那可能这样的话你就比较不容易，就是把大家都惹毛，然后给自己也惹毛自己。所有人类有一个共通的一个目标，就是希望快乐自在。那可是现代人很多人是没有办法感受到这份自在跟喜悦的，所以 wellness 其实是一个自在的状态，就是我们能够在你的日常生活里头，你的自己的行住坐卧，跟别人的互动，都能感受到那份自在，甚至跟整个大自然的环境的互动，可以感受到那份自在，而不会是不是自己在那个床铺上面偷偷哭这样子，偷偷哭泣。对，也许外表光鲜亮丽，可是内在的阴暗只有自己知道这样子。那 wellness 就是，即使你自己一个人独处的时候，你也知道你自己是很喜悦自在。